写作是一种言论的表达。台湾经过无共政权，也捌出现禁册制度。台湾文学馆今举办文学禁册展，小解各种类型的禁册也有政策，希望透过展览，让民众了解到民主自由的定位。 目睭看到的册背后，拢有痛苦的历史，对日本时代到改革台湾人民的思想甲言论，有买50档时间受禁册制度影响。这个台湾文学馆举办文学禁册展，小解禁册种类甲政策。其中，戒严时代国民党中央委员会第4组是规个政策的主导。不管是党政军系统呢，就通过他们各自的管道，对这些书籍进行查罄，然后或者是下架的动作。禁书这件事情上，我们比较常看到的是查禁图书目录，但是这个宣传周报可以说是整个禁书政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最前行的一个刊物。目前的社会是相对来说是比较自由开放了哈，可是我想我们也不要忘记过去有。在迄个年代，真侪文学界的作品无法度出版。其中，民国43年，中国文艺协会发起文化清洁运动，被称作文艺三害，就是共产主义、性别禁区、政治内部等有关的全部拢禁止。当时引起文学界抗议，认为用文艺政策控制出版品是违法的。国两会的新所这样一本书，就由于涉及到乱伦啊，或者是一些比较性禁忌的话题，被开除中国文艺协会的会籍，然后这本书也被查禁。我们花在这个上面的时间太少了。 反而让我们失去了认识自己的机会。现场展出66件禁册甲杂志，展览嘛结合实景解谜游戏，互民众抢救要消失的文学作品。这个展览就是要互咱知影，言论自由不是对天顶拨落来，望大家爱珍惜。记者李想台南采访报道。